任小月，还要割点草过去。我看那边也有很多草啊。这种好一点，地上下面不容易出水。那我先过去了。。现在还没有，雨下久了就有了。真的？那我们得赶紧摘掉它。虫子吃的比人都还好呢，天天喝果汁。说的还挺有道理的呢。本来就是啊。放的时候挑仔细一点，差的不要放进去。知道的。卖东西最忌讳的就是好的放上面，差的放下面了。我已经挑过了，差的都放在这小竹筐里了。太热了，先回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我挑最快的就回来。去大地走路啊。感谢我们几个招手的。老板娘，要没给你钱？要没钱，我们给你钱。5块钱过来都夺过来。你来那娘娘嘛，你来我们店吧，早五点九点了呢。娘嘛。啊，我发现你了。老板娘用所谓酒店呢？老可以吃酒嘞。我给你吐槽了，是吧？给不要办公室里好啊。好好好啊。回来了。下场怎么样？挺好的。那是。我要买了钱。这还不错哎。确实多。价格是挺高的。怪，我看一路上都没什么果子，我还以为他们都摘掉了呢。我去烧晚饭了。同学寄了很多藤茶过来，你要不要喝一点？先吃饭，晚点再喝吧。天气热，喝点茶挺好的，今天都快热晕了。
是你身体太虚了。我才不虚呢。下午刚好顺路给你买个电风扇。这么小的电风扇，两个人也不好吹呀、啊。我吹什么电风扇啊？买来给你带身上去吹的，你能凉快点。